号称是史上最离谱的贪官，台中地方法官胡景斌涉嫌贪污，特侦组呢是紧盯了3年，查出来胡景斌跟他的三房联手收贿了300万。胡景斌现在是现年63岁，但是他是可是从年轻一路贪污到老，特侦组已经对他提起了公诉。千元现钞2600万，一旁的洋酒4大箱，共33瓶，还有顶级人参琉璃1品，这些赃物全都是从台中地院法官胡景斌家里搜出来的。是他没有办法说明，所以这一部分呢，另外也构成财产来源不明罪，那总共有4000多万的这个不明财产。特侦组起诉法官胡景斌，发现他和三房黄姓妇人联手涉贪收贿300万，诈欺案20万，家里和银行金库被搜出的不明财产合计4647万，史上最高。在这段期间查到的他所有的资产啊，好几亿，那么不明财产呢、啊？相当多。仗着法官威势，胡景斌从1992年就涉及不法，1995年投资建案逼迫建商，一度被爆出胡景斌就是地下钱庄的幕后金主，甚至2005年投资地下钱庄杨小三喝花酒，最后居然被判无罪。本来应该要公正的执行他的法官职务，那么他竟然呢、违背他职务上的行为啊，以这个假借要和解的机会。胡景斌自认法官有通天本领，有钱判生，没钱判死，爱财无道，从年轻开始贪污到现在已经63岁了。特侦组紧盯胡景斌整整3年，搜集不法，对这个贪婪法官正式提起公诉。记者李孟章、张俊龙、SNG 小组在台中的采访报道。